臣拜见官家。好你个燕云芝，传陆讲学办得一塌糊涂，这他这么多小动作，是臣办事不力，让宋太傅受辱，是臣之过。不就是去骚扰一下宋太傅吗？你竟然连这点小事都办不好，我都快被他的折子烦死了，整天叽叽喳喳的。燕云芝，现在朕撤去你司业一职。 司业没了，啊！司业又没了。昨日，在宋太傅的强烈要求下，官家免除了燕司业的司业一职啊！人呢？哎，把府里所有的酒都给我拿去！哎呦，这是怎么了？好大的酒气，不过就是国子监的司业。 这丢了官，还真放浪形骸去了。没事，去拿酒来。